女人失手杀死了猥琐男。为了掩饰罪责，妈妈和外婆将尸体藏在冰箱中。可巧不巧的是，冰箱被邻居搬回了店里。等多贤回到家，妈妈指责他为什么不背着冰箱跑，多贤也指责妈妈为什么要将尸体放在冰箱里。正当两人争吵时，外婆拿着擀面杖，用毛巾包裹起来，径直走向邻居的店铺。母女拉都拉不住的那种。很快，动静惊扰了街坊邻居和狗。为了怕被发现，他们偷偷摸摸地跑了回去。几分钟后再次过去时，结果又遇到了外卖小哥。终于等到没人的时候，就当他们准备开门时，警笛声又响了起来。就这样折腾了一夜，也没有成功。回到房间的多贤看着满身被猥琐男打的伤痕，让他有种说不出的难受，躺在床上默默流起了泪。与此同时，能感受到多贤情绪的季勋，不知不觉也流起了泪。睡醒之后的多贤